小心列车与站台之間的空隙。往廣州塔方向嘅列車馬上入站，請勿越出黃色安全線，先落後上，小心列車與站台之間嘅空隙。Attention please. The train bound for Canton Tower is approaching.的乘客，为了您和家人的安全，请勿越出黄色安全线，到人较少的地方候车，照顾好老人和小孩。